在沙发上看电视，看到有只蚊子在我腿上吸血，抬手的一瞬间，我突然改变想法，它不过是为了一顿饭，我就要了它的命，未免太残忍了。可是最后我还是杀了它，因为它吸的太多了，都飞不动了，垂直落在了地上，所以我必须教育它，吃太胖不是好事。这都是哪个哪儿啊？震惊，贪吃竟然会有性命之忧。文文那么可爱，怎么可以打文文？我反正是没领悟波波到底想要表达什么，也许他是想激励自己赶快减肥吧，啊，毕竟他自从有了女朋友之后生活越来越安逸，整个人都发福了啊。不过波波发福也就算了，可为什么峰哥啊这单身汉也这么胖啊？啊，大概是因为他自我感觉良好吧，就爱发这种活在梦里的朋友圈。我的择偶标准不要求对方长得漂亮，只要有感觉就行。可是怎么才能有感觉呢？长得漂亮才有感觉。这就是你找不到女朋友的原因。说的好像人家看得上你一样。就是就是，说这话你不害臊吗？什么事又喝多了？该清醒清醒了。哎呀，也不知道是谁给峰哥这样的自信啊，我也是服了。不过你们还真别觉得我说峰哥太狠，真的，因为不存在的啊。我们栏目的人那都善于欺骗自己，尤其是肉肉，不信你们看他朋友圈。想来想去，我终于发现了我胖的真正原因。没错，瘦小的身躯容不下我完美的人格，是这样的，一定是这样的。这就是传说中能欺骗自己的幻术吗？这催眠术可以说是很厉害了。哎呀妈呀，我俩情况一样啊，走去吃顿宵夜探讨一下这个问题吧。那你这人格未免也太大了，和体型完全不匹配呀。哎呀，你说你们一个个的啊，天天喊着减肥干嘛？有点不好吗？啊，又不是像我一样需要上镜，是不是？必须靠颜值啊和身材来撑场子啊，随心所欲做自己想做的事儿啊，吃自己想吃的美食不好吗？啊，那些高颜值啊、魔鬼身材呀、啊，啊这种称赞就让我来独自承受。